谁才是行家？我是丁静怡。今天我们的这位来宾呢，在台湾戏剧圈可以说是纵横了30年。大家看到他的脸就会知道，哦，我看过他，他真的演过太多戏了。而他的宝物呢也不少，而且其实很有趣哦，因为他买的宝物都是跟对自己的期许有关系。待会好好来听他说他的故事。首先先来介绍我们的超强大鉴定团，台湾宝石协会荣誉理事长、逢甲大学助理教授李龙兴李老师。嗨，大家好。亚瑟宝石鉴定所资深鉴定师赖俊明老师，大家好。珠宝设计艺术总监廖文良廖老师，大家好。还要来欢迎我们今天的主角，我们的夏夏教夏哥，欢迎。大家好。哎，夏哥，我看到你，我觉得老师好，就觉得很亲切，因为经常打开电视机可以看到你的戏剧演出。对不对不同的造型，不同的角色。对，因为我们戏说有时候我演的是托底公啊，对，托底公我很有印象。阿伯的秋公啊，阿伯的月老啊，还是讲官龟，很多。要驾驭很多种角色都很不简单，但是我相信我们的观众朋友看到你就会觉得，哦，我看过。是的。啊，只是说不知道你就是你的名字原来那么可爱，叫夏夏教。是。我们今天叫夏哥。其实以前哦，我本名我是陈协书，跟我的本名跟这个的艺名哦，两个真的是一个反差很极端，很极端。是的。而且我知道你其实，在演艺圈这么多年，攒了一些钱。首先第一件宝贝，我让你自己来说，就是一个项链。对。这个其实是丈母娘疼女婿啊，他是要看我们在平常都很在工作，夫妻那时候也都在打拼，那我们就送你一个哦幸运的一个项链，让你戴在身上哦，可以第一个啊保健康，然后保财哦，夫妻感情好。来看看他这上面有什么寓意吗？对啊，这是鱼是不是？它这个链子是鱼。链子是鱼，然后这个是龙，有一条龙，对，这背面还有钱币嘞，好像很招财，是的，所以是一个丈母娘对女婿的一个疼爱啦。你有没有偷偷问老婆说，妈买这多少钱？也还不至于嘞，还不知道，因为钱是老婆在管的，我所以说对钱财比较没有那个概念。那你自己知道这个坠子是什么？开掉了，开掉，好，要小心。所以你也不清楚它的材质，真的不知道什么价钱，不知道。对，今天来鉴定说到底它是什么材质啦，对不对？它的种水好不好啦？是，我们一起来评估一下这个丈母娘的。想知道又怕被伤害。不会啦，不一定有意外收获的。请夏哥。秦老师，请鉴价。78,800元加8,000元，加8,000元，那个8,000元为什么？这个链子是纯金的金项链，它大约一两钱重，一两两钱，现在一钱是6,200元，你把它乘以12，就是6,200乘以12，再加上工资，这一条工资大约2,000块了，然后呢，这个翡翠它是 A 货。是比较旧型的 A 货，那这个大概8,000块，所以是78,800，78,800是这一条，我今晚给不最后给，这黄金不值钱，78,800，对啊，普普通通，但是这个黄金还是值钱，对呀对呀，现在涨得不得了，是啊，对呀，哇，我不知道这一条这么价值，刚想我的丈母娘，拜托，对不对？对呀对呀对呀，来，这个戒指是你的，是的，真的。这个戒指就是有一次我去泰国，然后自己一个人去，因为朋友都双双对对，不可能跟我住在一起嘛。后来就导游跟我住，我们第二天就是要去逛这个宝物，这个珠宝店。珠宝店进去我就跟人家进去，然后一看到哦，就跟人家买了5万就买了刷卡，5万元的一个戒指对，就这样买下来了，就5万。我不知道哎，静一下，掂一下，觉得他久了以后，对，他是那样好。我只是担心，因为刚刚那个链子有重量，只有你买吗？整团？对，好像是。整团就只有你买。对，而且那当时在买的时候，在看好像很大很奇怪。我看到这个戒指好像很大，然后买回来变成这么小。是啊，是啊。有这一招吗？你听过这一招吗？听过吗？在国外买东西有几个可能会被骗的机会。第一个，
啊，这戒指戴好大一个，让你戴着。戴着啊，很漂亮哈啊，然后价钱讲好了，对，刷卡了，我帮你好好的包装，转个头，换了一个，然后再拿给你。哎呀，包好了，封起来了。你出去以后打开，怎么不是刚才那一个？你进去跟他要，他说我明明给你很好的，你现在拿不好的来跟我要，我叫警察来哦。哦，你已经拿出来，换他不承认了。对对对，这是第一，所以要当场打开，或者是啊，里面包装我很乖很好。通常这样的时候他就不会成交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说他可能是原来就是不是换的话就是说他是导游带进去。导游带进去通常是这样子，这是一个也不是国际规范，在泰国是这样子。这讲也没有关系，就是你买的金额有30%是这个导游的 commission。好吧，规则50,000元买了一个，你觉得？我觉得怎么会带回来台湾，就是觉得很小。听你讲完，我已经有被受伤害的感觉。还好啦，我心里给你舔。就是说，到底损失多少，还是其实没有赔？我们先来理解。好，来，请见价，24,000元。哇，买贵一倍耶！这个是一个呀。这是一个就是所谓的这个黄宝石，它是早期的，所以有加热处理的天然的黄宝石。现在后来的黄宝石很多都是经过别的方式处理，就是这个我们叫比较深度的扩散热处理过的。那这是早期，这是天然的黄宝石。不过呢，因为黄宝石在我们在泰国那时候这种黄宝的颜色，这叫台湾 color， 就只有台湾人买。然后呢？这样，所以说这个它1.5克啦，那目前的行情差不多12,000元这一颗，越大颗或是价金额越高，越高的差距会越大。对，您这个还好了，是因为可能是导游，还有就是这个领队那私下带你去这样走一走，可能他赚你比较少一点，这是还有一点良心啦，有还有，好啦，2万还有一半价啦，对不对？再来，哦，这是个珠玑耶，是蟾蜍，对，它是发财招财的，招财的，招财。哎，这个就是有关系到我为什么会进到这个演艺圈。当时在民国差不多78年到84年当中，那时候的工地秀，对，真的，我们那时候在做晚会很火。有一天那个团主跟他的弟弟吵架，所以说我舅舅去吹小喇叭，但是他弟弟是帮他吹小喇叭跟装音响。是。那后来我找我舅舅去吹小喇叭，但是没有人装音响啊。我舅舅说我有一个孙啊，白天上班，晚上他可以去帮你装音响。对。然后就慢慢的那个团主更好玩，我去装他的音响，差不多1-2个月。他就说你嘛真好讲话，无你来做主持。那后来就我帮他装音响，然后我给他主持，然后慢慢的认识了天天开心的人，我就进到天天开心。天天开心完了，我说我都没有认识到谁，就是只有认识天天开心的。变成另外有台就三立就开始吸收台湾，我又开始吸收台湾，又是长寿节目。哦，这个节目是很长很长的，对对，收视率很高啊。我拍到都是很长寿的节目了。进来的时候我就说，拍戏拍一拍，我就去逛，看到这个，蛮。有招财。那时候入行几年了？入演圈几年了？进来没有几年了，2-3年的时候。刚入行的时候，看，然后我就去那时候就是中华商场，台北市中华商场那边还没拆。我那时候还有还没拆，还没拆。所以说我看到这个那个，然后我说我要买一个能招财的，然后有保平安的，对我们的身体也不错的一个宝物，像吉祥物带在身上。老板就介绍这个，对，我当时就跟他买了，对，买了8000。8000，老板没有骗你，果然招财，招财啊！好，那这个我们先来评估，再来分析它的种水跟质地。来，8000元，见价20,000元，20,000呢？对，老板真的让我赚钱，还这个东西这么便宜？对啊，这个东西它是一种豆种的，它雕刻不错，颜色上来讲是稍微差一点，绿的很绿，很漂亮。假如说这个整只都是这种翠绿色的，哇，那不得了。然后呢，它这样子是一个，那这里看这里，我们在这矿物学术语上来讲这行业术语上，这叫藓，藓。
线啊，哦哦啊，嘿，哇，先线的，对啊，要歪啊，嘿，啊，就是较歹去，先线的，啊，所以但是这里，对啊，啊，所以这里哈是很翠绿的，是不错的。啊，廖老师，我们一般看到翡翠的时候呢，都会讲到说，老三彩啦，或者是巧色巧雕啦，啊，都只是这样的一个名词带过。那我现在呢，来介绍一下，它有八种雕法。啊，比如说像这只蟾蜍啊，三角蟾蜍，它帮你带来财富。它这个是圆雕，那我来介绍第一个雕法，叫做线雕。线雕呢，就是勾勒，它有线条。是啊，我们在那个国画上面的话，书法家他们就会先勾勒一些线条。那在雕刻上面也是一样，有线雕。第二个的话叫博弈雕，哎，博弈雕的话其实是它有讲究。上面的颜色分布，再过来就是圆雕了。圆雕你看到的话，就是一整个器型，一整个器型都是有雕的，哎，把它做活了。另外一个呢叫浮雕，浮雕呢是有浮上来的，是往上走的一种雕啊。那这个呢是线雕，内雕，就往里面走。那你看这个叫凹雕，凹雕呢就好像是印章一样了。另外一种叫巧色雕，就巧色巧雕了。是，哎，所以根据颜色，根据大小，根据它的一个裂纹的分布去走。好，这种是巧色雕。我们最多种哎，觉得说好像功夫最厉害的就是镂空雕。我们的像故宫里面的镂空雕的物件其实也不多，太难做，太容易损坏了，是很容易贵州拍掉，拍掉对不对？登记了，去掉了，对啊，来。